找一个你在马车上看到的景色，好吗？哇，我看到了这个树叶的景色了。你前面看到了什么东西？说给妈妈听。看到那个树的。啊。看到树，还有呢？车子、马路，还有雪山呢。雪山我是不会画的。雪山不会吗？高楼是不是？高楼我是会画的。还有桥，还有河。多会画。那汽车不会画了。路边我也会画了，有一个长长的，有一个短短的，有一个长长的，有一个短短的。The cabin will swing as it passes the tower. Please watch your balance.